农水署花管处近年来是积极建置瑞穗五合台地灌溉完善的灌溉系统，而瑞穗乡农会是跟进提升在地茶产业发展，特别推动五合农塘建置计划，除了是蓄水生产，也进一步的来朝向观光休闲农产业来发展。在取得了用地的同时，新办事业计划也获得县政府核定，而整个计划也向前迈一大步。为了提升五合台地蜜香红茶等各类农产业的发展，除了农水署花管处积极建置灌溉系统，瑞穗乡农会也跟进推动五合农塘建置计划，除了蓄水功能为主，也进一步朝向观光休闲农产业来发展。新办事业的核定函花莲县政府已经准予我们去购买这个土地了，所以土地的采购的部分是没有什么太大问题的。从去年积极推动寻觅基地，也顺利取得用地的同时，通步送交县政府的新办事业计划也获得核定，使得整个计划也顺利跨出成功的第一步。农会也信心大增，接下来面临水保经费等问题，总干事黄胜煌表示，将是今年度重点工作之一。好，所以这个我们会再去拜托，我们希望以最快的速度，在一年内我们能够取得水土保持计划的这一个部分哈，那这个部分的话农水署也愿意来协助我们哈，所以这部分的话水土保持计划的部分，我们希望说在今年的部分我们就开始来做。面对目前台湾缺工、缺材料及通膨飙涨等主客观因素的冲击，无形中也成为了五合农塘建置计划亟待克服的关卡。不过农会有信心，预计今年度率先解决基地水保以及争取经费，按部就班，希望明年度计划能顺利成行。记者石玉兰，瑞穗采访报道。